刚刚我已经讲过标准分解式了，我现在把数字再变大一点点，叫做825的标准分解式。所以第一个你一样用短除法，825。好，825你直觉就想到先用谁？5嘛。好，所以第一个用5，10几？165。好，165，再用什么？5，再用5是33，还有吗？3。你说老师，我33可不可以825就把它写成5的平方乘33呢？为什么不行？因为33不是什么数？质数，它不是质数，对不对？所以写到这里是错的，所以你必须还要再分解哈。那33再用什么？3跟11。好，所以825的答案，它的标准分解式就叫做3乘上，记得一定要由小到大。好，再一个4680的标准分解式。好，第一个4680，先用多少？10。好，10可不可以？不行，因为10不是质数，麻烦都要用质数哈，很麻烦。那用2吧，用5吧，都可以。2来，2。你会觉得好像要用很久，可是其实用2用5写出来的数量是一样的哈。21170，再用2，快点心算。8，再来。好，585，再用5，1。好来，117用谁？为什么用3？因为它加起来是3的倍数。对，所以你看前面的倍数判别在这里用到了，因为1加1加7是9，9是不是3的倍数？那可不可以用9？不行，不行，因为9不是质数。好，用3，33得9，3 9，27，再用3，叫做3跟。好，所以其实不难了哈。4680的标准分解式，2的3次方乘上乘上5，再乘上什么？结束，这就是标准分解式。OK， 好，在最后一个问题，4680的质因数有哪一些？2、3、5、13。所以你想看看，如果没有这个工具的话，我现在问你4680的标准分解式，4680的质因数，那你要1乘4680，要一直慢慢玩吧？不可能吧？好，这个是你们课本的那2题，把它写一次。